随着 DeepSeek 持续火爆，杭州又一次在科技产业吸引市场目光。而待机器人在央视春晚表演扭秧歌后，同样来自杭州的语数科技也因此广为人知。但外界不知道的是，在深圳机器人圈早已经有13太保，这13家代表性机器人科创企业为优必选：09880、HK、智平方、星辰智慧、戴蒙、帕西尼、乐聚、数位华夏、众勤、逐迹动力、大象、大足、迈步、恳请科技。除上述13太保外，深圳还有华为、腾讯、比亚迪、大疆科技4大天王。按照上述机器人企业的主要应用场景，可分为通用、服务、娱乐、工业、医疗型人形机器人等。专注通用型人形机器人的企业，主要有优必选、智平方2家，前者成立于2012年，前年12月港股挂牌上市，成为人形机器人第一股。优必选生产的人形机器人 Walker S1，是目前全球进入最多车厂实训的人形机器人，合作伙伴囊括了新能源汽车大半个版图、蔚来汽车、东风柳汽、吉利汽车、领克汽车、极客汽车与比亚迪等等。智平方则成立于2023年4月，致力于研发生产通用智慧具身终端。目前自主研发的 AI2 Brain 具身大模型，已成功部署于 AlphaBot 系列机器人。陈智慧、戴蒙、帕西尼则专注在服务型人形机器人。星辰智慧成立于2022年，去年8月发布新一代 AI 机器人助理 Stribot S1，既能叠衣服又能颠锅如新东方大厨，甚至还支援泡茶、做饭、弹琴、练咏春拳。